人决定通过云梯车从挖机的上方掉过去救人，结果刚把男人绑好安全带，意外就发生了。挖机瞬间冒出来一串小小的大耳刮，眼看着情况十分危急，队友赶紧将两人吊了起来。但是两个人的体重有点重，队友使出吃奶的力气才拉住了绳子。在两人成功落地之后，队友的手上也被勒出了深深的血印。一波666送给伟大的消防员。紧接着又一个案件发生了，这个小妹妹是个女孩，妈妈说她癫痫发作喘不过气来，然而就在消防员准备送她去医院的时候，妈妈却怎么也不同意，表示只给她吃点药就行了。眼看着女孩情况危急，消防员可没时间惯着女人，抱起女孩就前往了医院。然而接下来的事情更让消防员惊掉了下巴。女孩1个月内已经有多次入院记录，而这一次也并不是癫痫发作，她是误吞了一些画画的颜料产生的过敏。但是这些情况女人根本就没跟消防员提。消防员怀疑女人之所以不愿意来医院，就是为了掩盖自己虐待儿童的事实而已。莫非世界上真有这么狠心的母亲吗？消防员本想好好的找女人聊一聊，